爸爸没有带自拍神器，好好可惜。自拍，就那两只可以一起拍吗？我知道。你在哪里？我们往前走了。最后的时候，你们两只就过去。听到我们一个有一个什么大白，然后有一个小面跟虾子在下面。有听到吗？那就是从楼梯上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往前走。走了。好，我睡着。希望你看看。